线上弟兄姐妹也请你们在荧幕的左下角，对，右下角，左下角有 QR code， 请记得要来签到，让我们知道你与我们在我们的聚会当中，谢谢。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弟兄姐妹，邀请大家，我们此刻我们一同站立，让我们此刻将我们的眼目放在神的身上。我们渴望看见神的荣耀，看见神的作为。让我们安静我们的心，让我们一起来赞美我们的神。求你降下同在，在你子民的敬拜中，求你显出荣耀，在你子民的赞美中，我要看见
我们用掌声将一些荣耀归给主。哈利路亚！谢谢主耶稣，谢谢主耶稣。当我们深信主耶稣与我们同在的时候，我们的心就喜乐满溢。阿们吗？因为主耶稣是赏赐从天上赏赐的平安跟喜乐，也是永远与我们同在的印记。让我们此刻再一次的开启我们口，赞美我们的耶稣，将这些荣耀都归给他。哈利路亚！我渴望住在你的殿中，沉浸享受在你恩典里，在你同在里，我心喜乐满溢。主耶稣是我唯一渴慕，我主我王，永远要敬拜你，赞美耶稣。我的灵魂只爱是你，我愿跟随你，一生都不偏离。在你同在里，我心喜乐满溢。我渴望住在你的殿中，沉浸享受在你恩典里，在你同在里，我心喜乐满溢。主耶稣是我唯一渴慕，我主我王，永远要敬拜你，赞美耶稣。我的灵魂只爱是你，我愿跟随你，一生都不偏离。在你同在里，我心喜乐满溢。我主我王，我主我王，永远要敬拜你，赞美耶稣。我的灵魂只爱是你，我愿跟随你，一生都不偏离。在你同在里，我心喜乐满溢。再次呼求我主我王，我主我王，永远要敬拜你，赞美耶稣。我的灵魂只爱是你，我愿跟随你，一生都不偏离。在你同在里，我心喜乐满溢。在你同在里，我心喜乐满溢。在你同在里，我心喜乐满溢。哈利路亚！感谢主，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低头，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阿爸天父，我们谢谢你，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再一次今晚聚集我们，再一次来到主你的面前。主啊，主啊，我们是渴望看见你，主，我们渴望看见你的荣耀，你的能力，你在我们生命中的作为。主啊，求你挪去一切拦阻我们与你亲近的那些世俗的重担、忧虑，还有一切的匮乏。
无论是在现场弟兄姐妹，还是在线上的弟兄姐妹，此时此刻的心，再一次因为主有你而来喜乐。因为真正的喜乐不是环境的，而是我们相信主，你是永远与我们同在的主。主，谢谢你，让我们今天晚上的敬拜，让我们今天晚上的祷告和分享，都能够更深的来与主亲近，经历主你的恩典跟你的爱。求主开启我们属灵的眼睛，让我们不只是看见自己的需要，而是看见主，你要让我们成为福音的出口。主，你要我们愿意顺服你，跟随你。主啊，愿你的平安，愿你的喜乐，愿你的能力充满在我们中间，让今天晚上的聚会成为一个荣耀主、蒙你悦纳的一个聚集。我们在主面前谦卑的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请坐。各位姐平安。真紧张了吼。好啦，咱一开始先，咱先来读创世纪20，咱今仔经文吼，创世纪22章第1节到14节吼，咱做伙来读。这个代志了后，上帝考验亚伯拉罕，叫伊讲：亚伯拉罕，伊应讲：我伫遮。上帝讲：你带你独一的囝，你所疼的以撒，去摩利亚地区，伫我要座山，将伊献做烧化祭。今日透早，亚伯拉罕甲卢啊伯安带两个仆人甲伊的囝以撒，甲烧化祭要用的茶破好势。主啊，去上帝指示伊的所在。到第3日，亚伯拉罕抬头看到远远迄个所在。亚伯拉罕对伊的仆人讲：恁甲卢啊，踮遮听候，我甲我的囝去遐敬拜，后来会转来恁遮。亚伯拉罕将烧化祭的茶，予伊的囝以撒派。家己手摕刀甲火种，然后两个人做伙去。以撒甲伊的老爸亚伯拉罕讲：阿爸，伊讲我的囝，我伫遮。以撒讲：火种甲茶咱拢有，毋过献烧化祭的羊仔伫倒位？亚伯拉罕讲：我的囝，上帝为家己准备烧化祭的羊仔。两个人就搁做伙行，伊甲上帝指示伊的所在。亚伯拉罕伫遐起祭坛，将茶摆伫祭坛顶。伊甲伊的囝以撒绑地，下伫祭坛遮的茶的顶面。亚伯拉罕就举刀举起来，要杀伊的囝。上主的使者对天顶叫伊讲：亚伯拉罕，亚伯拉罕。伊应讲：我伫遮。使者讲：毋通下手，毋通伤害即个囡仔。当我在你敬畏上帝，要将你独一的囝留地，毋予我。亚伯拉罕举头看到后面有一只羊，甲甜伫规坡的树仔。亚伯拉罕就去甲迄只羊羔掠来。代替伊的囝献做烧化祭。亚伯拉罕甲即个所在号名叫上帝以勒。到今仔日，人又在讲，伫上主的山，伊未看过。歹势正长吼。伊创世纪22章是圣经内面上互人的着惊，也无啥物会理解的代志之一。就是上帝叫亚伯拉罕将伊年老所生的囝以撒献做烧化祭。这段经文不只是信仰上的试炼，更较挑战的是咱对道德、对理性、对上帝
甚至圣经个信仰本身的看法。这毋是你要相信上帝，啊毋相信的问题，是你是安尼是信仰有合理无？安尼上帝值得咱信靠吗？这是一个困难的问题。这段经文一开始就讲上帝考验亚伯拉罕，有注解讲上帝绝对袂将无必要的试验甲磨练去针对某一个被竞选的人，除非伊已经达到某一个标准，才值得上主来考验伊。比如讲出埃及记内面的摩西以及以色列的百姓，拢是安尼。上帝带因行伫旷野，经过40冬，是要互因谦卑，要甲因考验，要知影因有对内心遵守伊的诫命啊无？问题是上帝毋是拢无所不知吗？伊敢毋知影亚伯拉罕的心是安怎要试验伊咧？而且佫用遮极端的方法，这互咱要问上帝，讲你是无安全感？还是你爱毋是信仰，是控制。佮较深入来想，若毋是天使伫迄个时阵来主动，亚伯拉罕真正动手，这是毋是会变做上帝支持用人献祭的证据？因为伫亚伯拉罕的时代，用家己的大囝献做祭物是真普遍的代志。现在若有人讲，上帝叫我杀我的囡仔，咱一定讲，伊是毋是咧起笑？亚伯拉罕行做，煞变做信仰的模范，这若想有一点仔毋对。毋过在我想，当亚伯拉罕要有以撒的进程，亚伯拉罕想到撒来已经年老，哪有可能阁生？所以伊想到夏甲来有福的，小借着夏甲来有福的，阁经过上主甲伊讲。对撒来生的，才是真正的应允。对安尼来想，亚伯拉罕的心内应该有一点仔破，有可能上帝只是咧试验伊。所以亚伯拉罕的心内应该有数。毋过你感觉确定，上帝毋是真正要互以撒献做烧化祭？但卖神学家齐克果捌讲，这是信心的条条。因为伫信仰内面，有时咱做一件理性无法度解说的代志，只是因为相信迄是出自上帝。但是这人一定会问：我哪会知影这是毋是出自家己想的呢？比如讲，上帝甲哲学家咧辩论，上帝对哲学家讲：我是你的上帝，我命令你将你唯一的囡仔牺牲。哲学家倒问讲，但是你毋是伫10诫内面讲袂使伤害人，袂使害死人吗？上帝应讲，我是制定规则的上帝，我嘛会当甲撤销。哲学家讲，安尼我要哪知影你是毋是真的上帝，还是你只是欺骗人的魔鬼？上帝强调讲，你要相信。哲学家讲，若只是靠信。这就是咧起笑，我袂当伫无理由的情形下做违背良知的代志。德国的哲学家康德就坚持讲，如果一件代志违背基本的道德，比如讲杀人，安尼毋管是啥物人叫你做的，就算是上帝，人拢应该拒绝，因为上帝无应该是道德良知的对敌。而且佫应该是自由甲良善的来源。这段故事上紧张的时阵是亚伯拉罕举刀准备要杀以撒的时，使者讲毋通下手，毋通伤害这个囡仔。那我知你敬畏上帝，会将你独一的囝留地保护我。其实嘛有一个疑问，迄个时阵亚伯拉罕已经100多岁啊。以撒呢嘛已经25岁啊，有诶，即个注解是讲37岁。以撒要乖乖来倒伫咧祭坛顶，可能迄时家长对厝内所有
有绝对的管理，甚至囡仔的性命嘛有绝对，对囡仔的性命嘛有绝对的管理。不过有犹太的律比，有解说啊，强调讲，以撒是自愿受迫献上。以撒虽然有妖异，但是伊有愿顺服。这也显明伫阿伯拉罕的身躯顶。以撒虽然有妖异，因老爸作为，伊有愿点点接受因老爸的安排。这也是阿伯拉罕信心的表现。当然，这毋是问题重点咯。有一个犹太律比叫做萨克斯。这段故事咧讲，这段故事毋是咧讲听上帝的话来刣家己的囝儿，反倒当是囡仔毋是父母的财产，人的性命只有属伫上帝，无属伫任何人。因为你什么时阵来出世，什么时阵来离开世间，都毋是咱会当决定的，只有是上帝。换一句话来讲，阿伯拉罕毋是干那顺服命令，伊是放了对未来、对家庭、对人生的掌握权，将这个完全来交托伫上帝。这比单纯的听命令更较困难。这是讲无将家己感觉上重要的物件掠条条，是来放手交予上帝。这款的信，我认为若无伫过去相当的年日会去练习、去信靠、去印证，用我家己的看法，要放落对未来、对家庭、对人生的掌握权，确实有困难。咱卖神学家齐克果讲，这就是信仰上悬的激情，最高的激情。意思是讲，真正的信仰，毋是了一个你已经想清楚的道理，是伫咧无清楚、无确定、毋知影结果的情形下，阁要相信。信仰就是伫上帝那想无讲话，世界阁乱七八糟的时阵，阁去信。因为真正的信仰，毋是建立伫一切拢好的保证的顶面，是伫世事啥物拢无保证，咱还阁是愿意行落去。这互我想到所有要来做牧师的，要来做传教者的，咱想就是即款情形吼。有诶伫大教会生活去较好势一个，若伫偏乡的，甚至我捌拄着讲。拜一到拜五吼，爱去驶客停车来维持伊的生活。因行入即条路，若毋是迄个激情，是无法度来进入，无法度来决定。阿伯拉罕毋知影为虾米要安做，也毋知影结果会安怎，但是伊愿意行即段看起来真天光的路，这就是信仰。讲到信仰。有一点仔年纪的人，你可能拢捌听过。以前是国民党的党员，伊拢会讲我是三民主义的信徒。不过现在就无人咧讲啊吼，是三民主义已经过时啊，还是国民党已经无理念啊？啊知，党纲内面的记载无变啊，无。但是所有行作拢已经变款啦，还是共产主义甲三民主义拢经过几十年以后，感觉拢差不多啊？毋知咧。阿伯拉罕最后无献上以撒，因为伊看到后面有一只羊羔，甲甜规坡甜规坡的树啊，迄毋是伊的计划，是上帝准备的。信仰有时毋是靠努力来爬上山顶，是伫咱愿意顺服、愿意放落的迄个时阵，才发现原来上帝早就准备好啊。咱的问题，咱讲上帝的准备是出于信心，还是其实是咱对结果的一种期待，甚至是一种上帝你要帮我收买的一种自我安慰，因为你若知影上帝的准备。若无准备的，要安怎？这有一个问题，因为这是上主叫你去的，毋是咱家己的主张。既然上帝叫你去的，一定会为你准备。
咱每一个人伫人生的某一段时阵，某一个时阵，拢会亲像阿伯拉罕共款，徛伫摩利亚的山顶，去面对一个无法度理解的要求，叫你爱放落上宝贵的物件。有时咱会怀疑，这真正是上帝的声音吗？还是只是咱家己想出来的？信仰毋是袂使问这个问题，是伫咧有这个疑问的时，又愿意相信。毋是因为咱已经完全了解上帝，是因为咱选择信靠，就算心内有征战、有不安、有目屎。阿伯拉罕故事不只是一段古早的历史，伊有缘伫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中地演出。咱也会被呼召去面对一段咱无想要去行的路，也是去将上无想要放手的物件。迄时咱无得会着惊。会怀疑，但是伫迄个时阵，咱才会听见迄句话：伫上主的山，伊会看顾。咱做来祈祷，听阮的天父，阮感谢你拣选阮做你的儿女，互阮在生有我靠，阁有永远我的愿望。阮感谢你用同价赎回阮，互阮成做你着稳定的做人。阿伯拉罕是阮信心的典范，互阮也当学像阿伯拉罕，毋是干那顺服命令，是放落对未来、家庭、人生的责任权。伫咧无清楚、无确定、毋知影结局的时，也阁要相信，也互阮伫祈求的时，所祈求的拢会当下伫主你的旨意。透过这段经文的思考，也互阮知主你拢有美好的准备伫阮的头前。也求你，互阮有一款的心境来荣耀主你的名。愿咱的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起立，我们一起同心合意，我们一起来回应神。使你献上自己，同心合一，同心合一，让我们献就生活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我们同心祷告。寻求生活路蓝图，不在乎自己，凭眼神心意，使用我们走遍世界各地，同心合一，同心合一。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为大使命献上自己，同心合一，同心合一，让我们献就生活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让我们献就生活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我们一起来为我们的信仰的难题来祷告。今天有接到一个同工传讯息给我说，牧师他要请辞教会的服事那
那说因为家庭快要闹革命这样子，家庭要革命，伊袂当继续服侍。那我是鼓励他说，家庭第一，但是呢，要对上帝有信心，爱对上帝有信心。咱有时阵会亲像阿伯拉罕同款，到底是要听上帝的，还是要顾囡仔？但是有上帝对上帝有信心，相信这样的献祭，这样子的摆上，上帝会让一切的信仰的难题会迎刃而解。我们一起同声开口，为我们生命当中遇到的信仰的难题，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要在这里彼此来守望，彼此来代祷，因为我们在信仰当中都会遇到困难，也都会遇到有拦阻，但我们要奉主耶稣的名来破除一切的困难和拦阻对我们的威胁，奉主耶稣的名来将所有捆绑我的服侍互我们失去信心这些代志拢来除去。主啊，无论是金钱，无论是家庭，还是关系，还是拄着工作上、时间上，或者的冲突，总是主啊，你的恩典教也愿意。主啊，愿上帝你帮助我有信心的眼光，用信心的眼光来跳跃，也让我们能够放手，像亚伯拉罕一样，愿意来交托主，相信在上主的山上必定有预备。同心合一，同心合一，同心合一，同心合一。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为那使命献上自己，同心合一，同心合一。让我们先求神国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让我们先求神的国，让我们先求神国合一，不分彼此，同心向前行。弟兄姐妹请坐，我们这时候要来进入公祷。首先我们要为世界国家社会来祷告，我们为着在世界当中还在进行的美伊战争，美国和伊朗当中，那在这战争当中，打打停停，停停打打，那最新的消息是正在进行谈判，那每一次的谈判可能会带来一丝希望，但是在希望之后可能又有冲突，但是我们的祷告是求主能够让双方美国、伊朗能够有共识，不仅是在世界上的国家，还有在很多的地方，可能在我们的社会，在我们的立法院，在我们的家庭当中，也都希望能够在我们的教会当中，都需要能够有共识，让我们停止针对、征战，而是能够走向同心合意、共同的道路。第二，我们也为我们台湾在去年的经济成长有 8.76% 来感谢主，这是去年。今年的第一季呢是 14.55%，这是昨天总统的报告的数字。那经济成长是全体台湾百姓共同的打拼，但是咱基督徒嘛看起讲这是上帝在背后的祝福。特别我们读过列王记那看到当这个敬畏耶和华，上帝就与这个国的领导者百姓国家同在，所以咱更加看起讲这是上帝在后面的祝福。纵使咱明年的总预算已经出来是 3.6 兆，但今年的总预算呢还没有通过，3.35 兆还躺在立法院。最新的消息是现在还在立院第一轮的协商已经完成，准备要明天有第二轮的协商所以都已经8月5号才要把今年的预算才要协商，不知道后边会过不过但是日子都要过咱的国家嘛要继续来运作虽然用祈祷虽望咱袂当伫立法院来表决我们没有办法在你可以你在立法院上班你在韩国瑜的办公室上班，你可以我们要为我们的这个国家来祷告，能够让我们的国家的这个运作能够正常，能够每一个部门、每一个机关都有应该要运用的这个预算也好，
好，让我们国家能够是同心合意哦。第三，好，咱嘛为着社会最近真关心的这个治癌油的风暴，好，本田比啊，好，这个代志呢，好，各说各话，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好，但是呢，好，这个责任，好，最后问题是已经吃落去巴肚，好，那也不可能再吐出来，好，不要再受到这样子的侵扰，好，咱嘛要求上帝来伸张公义啊。好，特别是这个中间，好，若是有黑心的这个工厂，好，如果有背后上游或是供应链，好，哪边有问题呢，都应该要得到应有的制裁啊。嘛，好，让国家的这个相关法令呢，好，能够更加的严谨哦。好，所以咱这会好来开声，为着咱的世界的和平，为着咱的国家的经济的成长，嘛，为着咱的社会安定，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请阿爸爸上帝，我们要为着伫世界上的这个战争，求上帝你来掌管，特别为着伫美国甲伊朗的这个战争要在谈判，求上帝你来掠查，互上帝你的旨意、公义、平安会当临到。我也为着台湾的经济的成长来感谢，这是全体百姓大家的打拼甲努力。我也为着今年甲明年的总预算。伫立法院中间会当有协商，会当有真好的讨论，嘛会当来对国家社会带来利益甲帮助，也促成这个事会当紧紧来完成，也为着社会中间的这个黑心的油所造成的影响，主啊，求上帝你来掠查，无互百姓过来受到这个威胁。亲爱的天父，我们为美伊战争代祷，盼望美国、伊朗能够达成停战协议，以人民的生存权利为考量，尽快结束战争。也感谢主保守台湾，让台湾去年的经济成长达到8.76%，也为总预算案朝野协商能够达到共识。近日毒油事件，也求主给台湾的执政掌权者有聪明智慧去处理，彻底打击黑心厂商，让人民最基本的吃喝能够得到更多的保障，将台湾交在主的手中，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我们继续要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好，那我们这个礼拜天，是礼拜六是88节，好，咱是礼拜天来庆祝，好，咱是透过联合一场的礼拜9点半，好，咱除了庆祝88节，好，咱嘛求为着爸来祈祷，好，今日丰盛长老嘛讲到这个圣经集读到这个阿爸，唔知你会想起你的阿爸无？好，总是咱为着咱家己，好，所有的老爸，求上帝来带领这个老爸，亲像阿伯拉罕同款，咱诚做厝内底，好，这个祝福的管道，好，源头，嘛会当来显出，好，每一个老爸拢有天父，好，的这个形象。第二，好，咱也要伫这个礼拜日，好，来颁发这一学期的装备课程的结业证书啊。咱为着所有完成装备课程这些兄弟，为因来代祷，为因来祝福，互因伫上这课了后，会当学效法耶稣，学像基督，做主门徒，得人如得鱼啊。这4句话我们来念一次：效法耶稣，学像基督，做主门徒，得人如得鱼。再一次，效法耶稣，学像基督，做主门徒，得人如得云。好，我相信这也是牧师在准备这些装备课程当中最大的期待。好，就是每一个好，透过这样的愿意学习和装备，最后不是提升自己，而是我们能够效法耶稣，学像基督。好，第三，我们也为今年的暑假的7月的儿童营，还有7月的台语营，还有这个礼拜的音乐营，我们有接触很多的孩童学生，好，为他们来祝福啊。好，牧师也感受到说，这个孩童就是教会的下一代。好，这些囡仔当主细汉当伫教会，好，因不管是学品格、学台语、学音乐，好，因会当甲教会有真好的这些的连结，好，因会当欢喜关系伫教会来大汉。我们也祈祷，好，这一次的这些营会，好，让更多的家庭能够有机会来到教会，不是只有来教会接小朋友，好，是能够走进来教会，好，能够参加教会的活动，参加教会的聚会，参加教会的小组，参加教会的礼拜，
能够听见福音，认识救恩，能够得到永生的祝福啊！我们为父亲节的主日，为装备课程的弟兄姐妹，也为儿童和家庭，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好，这段祷告请苏清子小组长带我们来祷告。谢谢阿爸爸上帝，我们为着伫这个礼拜日，这个父亲节主日来祈祷，主要求上帝你来带领每一个爸爸，拢会当有天父的形象，也来祝福每一位完成装备课程，这个兄弟姊妹，互因伫上了这个课了后，会当学亲像耶稣，也做基督，会当来成做主耶稣的核心。我也为着你同赢，因甲赢带去赢，这个细囝甲伊的家庭，会当来进入教会，求上帝来开门，也会当互每一个来到教会的家庭，会当来得到福音，得到好消息，也会当来领受上帝对天来的恩典祝福满满。亲爱的天父，谢谢你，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主啊，我们为我们的8月9号主日的联合礼拜，主啊，为庆祝父亲节，主啊，让我们一切都能够顺利。也求主带领我们所有的父亲都能够成为家中的荣耀，能够低下自由，受到全家庭的祝福，而彰显天父的形象。主耶稣，谢谢你，主啊，我们也为每位完全装备的那个课程的学员的弟兄姐妹来代祷。主啊，你来祝福他们，能够效法耶稣，做主的门徒，得人如得矣。主啊，谢谢你，主啊，我们为我们的今年的暑假，我们教会所举办的儿童营、台语营，还有音乐营，主啊，你来祝福这些孩童，主啊，让他们能够更认识主，而且也带领他们的家庭来认识主，认识主耶稣，让他们能成为一个教会的精兵，能够接触到耶稣，让他们知道耶稣是多么的荣耀，耶稣是多么的帮助，而且能够帮助了家庭，得到祝福。主耶稣，我们感谢你，主啊，谢谢你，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我们要来继续为我们教会的肢体弟兄姐妹来代祷。我们今天有5位代祷的肢体啊，好，首先是为着徐15弟兄，在礼拜1的傍晚，蒙主恩召，享受90岁。那15兄在去年都还有来这边做礼拜啊，最近这半年多，都到台北，虽然最近这半年没有到教会，但是我们也常常为他来代祷。那定在8月15号的上午，在台北举行告别礼拜，也愿上帝安慰的灵与遗族同在，也保守礼拜一切都能够顺利。那第二，我们要为秀蕊姐的大哥，在这个礼拜天蒙主恩召，虽然还没有受洗，但是秀蕊姐也请我们教会弟兄姐妹为她的大哥来代祷，在礼拜天，那她也谢谢大家为她大哥的代祷，那所有的这些的后事都由家人在新营台南的新营来举行，那求上帝也看顾在这个家庭陈顺来弟兄会当有上帝的安慰，嘛有主的同在。第三，咱为着这个忠义长老的妈妈田青兄太太阿婉姐伊伫拜一来进行骨刺清除跟重建手术从下午1点到晚上8点开刀8点钟，今日有去给他看，那已经恢复，他是用微创所以恢复了算顺利，礼拜5就可以出院，讲现在脚还是主要是脚会麻，但是也相信这个会渐渐改善，神经压迫，所以咱嘛为着阿婉姐祈祷，互伊会当出院了后，会当
会好更较顺利，买当行更较有气力。第四，咱为着这个恩典小组的陈淑贞姐妹啊，陈淑贞姐妹，她要把她的会籍转来，那她是肾结石，这个礼拜6要在台大医院开刀，求上帝来看顾保守淑贞姐妹这个礼拜6的手术顺利，让她的肾脏功能能够完全健康。最后我们也为社青的施怀民弟兄在上个礼拜1骑车发生碰撞住院1天是左脚踝也这个骨裂没有手术那现在是固定要休息到9月6号所以这当中还有这个还有交通跟这个交通的在究责望求上帝看过在后续的笔录跟理赔的过程都能够顺利完成所以这有5位需要代祷的弟兄姐妹徐15弟兄秀蕾姐的大哥陈顺来弟兄跟阿班这的复原出院，还有淑贞姐这个礼拜6的开刀，还有为怀民弟兄他在这2个月当中的康复。我们家让各位要提出代祷，我们当中有没有要提出代祷的弟兄姐妹？还是有想到的？那不然就做会为着这些兄弟，我们一起同声开口为他们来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你们，要奉主耶稣的名来为我们这几位的肢体弟兄姐妹为他们来代祷，为他们来守望。我要为15兄来的蒙主恩召来感谢神保守，也求你看顾他的儿女家人儿孙，主都能够在主的当中得着安慰，也能够得享平安。主，我们要为秀蕾姐的大哥陈顺来弟兄也蒙主恩召，主求你保守他以及他的遗族家人，主都能够因着耶稣基督得着平安，也能够明白在天上有永恒的家，有永恒的盼望。我们也为着阿关这也手术顺利来感谢主也为着伊拜5要出院，也一切当真顺利，让伊的这个脊椎能够神经能够得到改善，也让他的脚麻脚痛能够完全的医治，伊的走路会当完全的恢复，也求主耶稣的保回来调查。我也为着淑贞姐妹礼拜6肾结石的手术一切顺利，保守淑贞姐她的肾脏功能一切健康正常，以及为着怀民弟兄他的脚骨裂，主求你保守他，让他能够恢复健康让他也能够恢复工作正常的生活。主我们也把我们自己个人身体身心灵上面的欠缺软弱，或是我们家人在身心灵上面的需求，或是在我们的小组当中的组员弟兄姐妹，主要在我们收招当中求主你也垂听我们的祷告，愿主你的医治同在，也愿主你的平安喜乐住在我们的心中，让我们每一天都有喜乐的心成为我们的良药，也让我们每一天能够赞美神，每一天都能够来赞美主当我们开口赞美的时候，你的灵就充满我们，当我们大大张口，你就大大给我们充满。愿上帝你的话你的灵充满在每位弟兄姐妹的身上。我们同心在主的面前献上祷告祈求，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再一次的站立，让我们用不动摇的信心来坚定跟随我们的主。主赐给我不动摇的信心，海浪之中你伸出大手拉住我，就除去我心中所有的怀疑，旷野之中紧紧跟随主佛主。
荣耀归给耶稣，哈利路亚。好，我们一起用主祷文、主的祈祷文做伙来祈祷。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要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狱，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好，咱个一摆拍破来感谢主，阿罗主。好，咱今日的祈祷会到这，好，我们彼此来祝福，彼此来请安。好，晚上得就好，咱大家好，下个礼拜是华山区的祷告见证会。